航母从发展至今已经成为世界上最庞大、最复杂、威力最强的武器之一，是一个国家综合国力的象征。自从二战时期航母被广泛运用之后，其地位立马提升，有了航母那就是大国的标志。在冷战时期，苏联就一直在计划建造航母，在当时说到航母大国，那绝对是非美国和日本莫属。两国是拥有航母数量最多、战斗力也最出色的军队，而苏联却没有一艘像样的航母。为了追赶美国，苏联建造航母的计划便提上了日程。1962年，苏联开始建造这艘名为莫斯科的航母，经历了2年的时间，于1964年开始下水。1968年1月10日，该航母正式服役苏联黑海舰队。该艘航母是由苏联自主研发的，耗费了70亿美元，到现在来说的话，那就是整整500亿人民币，绝对的土豪级装备。莫斯科航母的出现主要就是为了对付美国的北极星弹道导弹核潜艇，采用法国和意大利首先开创的混合式舰型，舰前半部分为典型的巡洋舰布置，舰后半部分则为宽敞的直升机飞行甲板，前苏联自称为反潜巡洋舰。当然，就是这艘引起轰动的苏联第一艘航母，在服役之后却让人屡屡失望。其实在几次的试航期间，船身就突然爆裂，高达300多次。在服役之后，由于技术问题，舰载机坠毁事故也屡次发生，直接导致飞行员惨死。没办法，苏联只得将这艘航母再回炉重造。不过等还没有修复好，就面临了苏联解体，所以这艘航母也没有再继续下去。直到在90年代，俄罗斯将这艘航母作为废铜烂铁卖给了印度。不过印度现在这么差的航母建造能力，不会和这艘航母有关系吧？